虽然只有我一个人来这里，但是主上已命师兄师姐们清理过区域，不会有危险的。对，喜悦池的门怎么开来着？到入口处，你念诵祭歌，自有路通往喜悦池。悬挂五字灯笼处便是安全区域，妖物不敢靠近。明月皎皎。角角 吉日良辰，泽水滔滔，日耀昭昭，四海安康。 柳梢，希望柳梢能顺利取到地草。这不仅干系我武阳侯的性命，更干系着人界的未来呀、啊。 哎、好美啊！下次一定要带卢林来、嗯。哦，还是先找喜悦师。 这是武阳侯府的人。赶妖灯，还是别节外生枝，好好睡一觉。谁大半夜的不睡觉在吹笛子？他竟然不受我笛声影响。 是在这附近传出来的啊！是，啊，是你在吹笛子吧？我知道你是鱼妖，不过你放心，不如我带你回去养伤，等你伤好了，帮我一起去找地草。收，你呀、啊，就好好在我这里休息吧。 台老，你是我妖族耆老，识闻广博，可知这世间谁能不受妙音笛限制？君上，妙音笛可乱人心神，惑人心智，不受其牵制者，除了早已消失的两位上神，只有与我族恩怨齐深的那位泽水仙子了。呃，君上，你是想要有位凡间女子，不惧妙音笛声？ 想来应该便是他了，泽水仙子的传承者。我已变换出一道替身在他身上。太郎，这次希望能找到他。